6月5号，中共当局以所谓纵向垄断的理由重罚中美合资公司长安福特汽车公司1亿6280万元人民币，约合2355万美元。中共媒体宣称，2013年以来，长安福特在重庆区域内通过制定价格表、签订价格自律协议和限定下游经销商在车展期间最低价格及网络最低报价等方式，限定整车最低转售价格。中共国家市场监管总局对长安福特上一年度重庆地区销售额处以 4% 的罚款，共1亿6280万元人民币。台湾中华经济研究院特约研究员吴慧林说，中国本来就不是市场经济，不存在垄断不垄断的问题。中共的这个举动显然是对美国进行报复。另外一面证明给其他国家看，他们是有力量反击的。最重要的就是要给中国内部他们自己的人呢、有那种信心，中国还是非常强大的，有做对抗的这种方式。长安福特成立于2001年，是美国福特汽车进军中国市场后成立的合资企业。美国福特汽车持股 50%， 另一半则由中国国企长安汽车集团持有，在中国拥有7个大型工厂，员工超过25000人。长安福特曾经创下年销售量达近百万辆的业绩，不过2018年全年销量仅有37万多辆，较前一年重跌 54.3%。 今年第一季度销量比去年同期又下滑 71.79%。出发消息出来后，长安汽车的股价一度暴跌超过 7%。 对福特汽车造成损伤的话，那当然对就业就会产生影响，或者是呢，他们就是要把美国的股份呢、排除掉，变成他们自己国营的事业。可是这样的以后啊，就比较高的技术能不能够继续下去？技术呢是附着在人的身上，产品呢会像烟燃一样，不管是价格、品质啊，我想都是一个问题。吴慧林说，尽管中共重罚福特汽车能煽动中国部分人的民族主义情绪，不过实际效果却是在真正的帮助美国。现在美国啊，就是要让中国的这种外资撤出去了。现在中国这样做的话，是不是呢也在配合美国了？这个不是外资走得更快的，不管是美国的企业家还是其他国家，你在看到这样的情况就跑得更快了。中共还设立了所谓不可靠实体清单，并且对美国联邦快递立案调查等动作报复美国。这个很奇怪，本来川普那一种方式就是要把美国的资本呢都要换回到美国去嘛，现在中共竟然配合美国的这样一种动作，把美国的资本和美国的企业家赶出中国，我都想不出他这样一种方式对中国有什么样的好处，除了民族主义啊。这些中国人说我们这个很厉害，我就把你赶出去啊。大陆金融分析师任中道说，其实这些年搬离中国的不只是外企，往往外企迁出的时候都会带走一些民营企业。那包括中国的一些民营企业呢，也要随着外资的供应链生产线撤出中国。说中国的民营企业是中国经济的支柱，大批的民企都撤出呢，对于经济的冲击是很大。吴慧林说，中共自以为重罚福特就会让福特在中国赚不到钱，其实是中共没有认识到福特只是在中国加工，利用的是中国的劳动力，给中国带来就业机会，赚的是其他国家的钱，因为很多汽车还是销往世界各地。吴慧林认为，福特完全可以选择在其他国家加工，不过福特的迁出对正在急速下滑的中国经济来说却是重挫。